不是，你那个有人啊？三个呢？时间到了，十五分钟到了。啊，有病啊？还有一个，有病。张耀宗，哦。来，我们接下来张耀宗议员，十五分钟。好，多谢主席、副市长。我都听到讲五月初五啊，吼，到咱端午节吼，肉粽节。这个白龙船的代志啦，哈，你讲当时要伫咱白鸭溪白龙船，什么时候预？你根据你的计划，你认为什么时候筏子机可以划龙船？来，给你一点点时间答复一下。主席，张议员，白鸭筏子机在整治，这个是它是地方河川局所管，是中央管河川。我们已经啊，你按上当时已经跟他协调。最快应该是三年以后，最快哦。三年以后呀、啊，我感觉真困难啦、啊、但是你有这个计划，我给你拍拍赞成哈。当然，会当白龙白划龙船哈、哦，真的在三年要能够成真的话，绝对是台中市民一大福气哈、哦。就讲全国拢底下咧白龙船的白龙船的时阵哦，敢那咱台中市哈、哦。就占哪里安尼啦吼，啊啦，真正白龙船是好代志啦吼，三年以后嘛吼，啊好，你请坐，你请坐。好，那个交通局王局长，头啊，我听到你讲针对吼，咱今仔日各大报吼，各大报在报纸上登了广告啊，预定七月一号起哈，要全面的恢复收费。那我刚才听到你在答询我们议员的时候，你讲了两个重点，要10公里免费继续实施。第二个，你讲工会加业者哈，好、哦，这工会顶的啦哈，加业者无关系啦哈。好，来，我直接要问咱的局长哈，局长哈，你十公里要继续给他实施。到底你要实施到什么时候？哦，难道都没有落日条款？难道都没有退场机制吗？好，第二点，业者无电广告，工会工电工，这个电广告啦哈、哦。啊，你讲这两个是无关系啦哈、哦。啊，莫非啊，我们的工会钱太多啊，吃饱太闲啦哈，钱太多，吃饱太闲。没有经过业者收益，他去给他登广告，好、哦，啊，假钱伤多，假霸伤赢了哈。好，那针对这个退场机制的问题，本席认为啦，啊、哦，本来我们105年度的20亿元的补助里面，我们这个计划讲得非常清楚。第一个计划叫做免费乘车优惠计划，第二个叫运量提升计划。那你刚才讲啦。运量已经大爆发，好，已经提升到1亿多人次。那你这目的已经达到了、啊，那目的已经达到了，难道我们要继续给他补助？啊，你要给他补助到什么时候？我们预算的饼就这么大，预算的饼就这么大，你给他补助这个，你相对的你会排挤到其他的预算嘛？好、哦，社会福利这个预算一定钱要花在刀口上。我想这是一个非常重要的一个原则。那你现在一视同仁，不管他是王永庆也好，不管他是郭台铭也好，你都给他补助10公里免费，这样子对吗？完全没有退场机制，这样子对吗？好，那工会跟业者，你说他们没有关系，我们相信。好，针对这两个疑问，来，我们请交通局长给我答复，好不好？哎，谢谢。十公里免费的政策啊。台中因为现在没有捷运系统，不像台北、新北有完整的捷运路网、嗯，所以台中市的这一个十公里免费的政策是在我们的文心捷运绿线，在文心捷运绿线通车以后，开始营运以后，是、哦、我们就会考虑啊、哦、来处理十公里免费的政策，但是。台中市现在没有，你还是有退场计划，并不是没有。是，就是我们的捷运系统，昂奇，就是我们的捷运绿线，
通车营运的时候，正式通车营运，啊，而且超当时，这差不多是民国差不多，大概一百零八，1809，等于讲绿线开始营运的时候，我们会对十公里的免费的这个车票这个计划要给它取消，也不是取消，这个可以调整，可以调整，就是它有很多种方法，譬如说咱的学生，咱的国中生、国小、高中的学生要通学，这部分是不是咱考虑？啊，咱的这个身心障碍，咱的这个老人家，哈，这的收费方式跟一般的，咱会当来讨论，哈，可以讲要讨论这个十公里免费政策，台中市跟台北新北无同，因为咱无捷运，咱无捷运料的下，你这么意思，捷运料哈，好，好，这你的大炮了哈，好，那针对你刚才讲啊。讲这个物件吼，甲业者无关的啊，哦，这是工会定的啦吼，哦，啊，你这个根据何在啦吼？啊，你这是安怎来啊？我跟议员报告吼，是，我们早上也问了公车业者，哎，讲今仔日工会要订这个广告，内底内容恁有看过无？哎，我今仔日在敲吼某一个公司的总经理，我今仔日报纸订讲恁企业要收费，你有看过无？哎，伊讲要收什么费？伊讲要收什么费？我讲你进去买报纸来看，伊看看了，我讲这内容你唔捌看过。生意个基本就是啊啦，伊就甲你讲无个啦，吼，但是你莫相信啦，吼，你莫相信啦，吼。其实我咧讲啦，吼，其实我们在104年度啊，我们是编了21亿9000万元啦，其中的9000万吼是停款基金的这个钱啦，吼啊104年的时阵吼，其实你嘛知影嘛，业者21亿9000万补助了啦，哦，那对外放话啊，所以无够啊，也欠一寡啊，欠一寡，言下之意是怎样？都、就是21亿9000万，再加1亿多，就是23亿啦，哦，结果咱即马105年，你甲编20亿嘛，一减3亿嘛，所以今仔这预算啊，这3亿算啊，就多3亿啦。多三个啦吼，我是感觉咧啦吼，迄、那个局长，包括咱副市长，我甲你报告啦吼。其实啦吼，大众运输系统，吼，因为台中市现在没有捷运，你刚讲了，大众运输系统，政府给他补助啊，无可厚非，我也赞成。当然当初你用停款基金，你甲补助，这唔对啦，啊，过去唔对就算了啦吼，哦，但是我一直强调福利。我们的社会福利应该把钱花在刀口上，你不能一视同仁啊，照顾弱势啦、啊。当初咱那是8公里免费，后来我们市长林佳龙市长上任以后，给他到10公里，大家拍手叫好了。但是我们那个时候其实在议会一再讲，哦，政府的饼就是这么大，预算就这么大，排挤预算。好，那本席认为退场机制是一定要建立的啦。好、哦。你刚说到108、109年，我感觉太久了，你太久了，感觉太久了哈。我本席认为啦，我本席认为啦哈，退场机制，哈，卖退场机制，退场机制我们可以分阶段实施啦，不像做几届哈当中促销不一定安尼啦。我觉得退场机制应该把它定在落日条款，应该定在今年的9月1号，也就是105啊，9月1号都、就是咱呢这个学年度第一学期开始实施的时候。但是我觉得不要全部都给他取消，好、哦，不要全部取消，有三种人要给他继续保留：第一个学生，第二个老残，哦，第三个这个低收入户、中低收入户了，哦，其实啦，按那个补嘞哈，按那个补嘞啊，好、哦，无了时啦，唔知要补到当时安尼啦，哦，这是我具体建议，9月1号。一般的人就给他取消掉了啦，取消掉了啦，哦、然后九以后，但是保留三种特殊族群：学生，哦，过来老残、老人跟残障，第三种是中低收入户。针对我这个建议，你有什么看法？来，这三种人给免费或者给优待，也是我们的方向之一啦，哈、哦。但是9月1号啊，这我看是有困难，有困难。为什么困难？最有那么困难吗？不是、啊，这安尼太过丑陋。但是你郭台铭，你继续要给他补助十公里免费吗？
郭台铭啊，王永庆挑伊。啊，所以这啊，那郭台铭你要继续给他补助吗？就是搞到议员啊，那嘛报嘛，就讲这有一个规定啊，好，这有一个规定哈，啊规定，所以了了讲的这三种族群，这交市政府目前的思考的方向是同款的。至于实施的时间点哦，我嘛是感觉讲哦，台中即马因为捷运系统还未通车，无法度交台北新北比。所以吼，咱必须要来一节。一般人吼，伊老实讲无兼诶几，无差几箍银啦，吼，敢有差几箍银？我讲即个差是差伫学生囡仔，差伫咱老残啦，吼，差伫咱诶中低收入户啦，吼。我问你，郭台铭敢有差10块银、20块银？无嘛？好，嗯，好，你讲，不一定啦，啊，无一定。伊今仔会遮好个，即一箍两箍可能拢会省啦。哎，无一定啊，真正是。你若讲王，较早王永庆，伊即个伊就嘛，伊认为爱信啊。好啦，所以这蛮难消的啦。来，个性无。啊，副市长来，针对本省吼，来，你先坐。针对本省吼，认为讲九月初咱就定一个落日条款，就是9月1号啊、哦。除了老残，除了学生，除了中低收入给他10公里免费，其他9月要正式给他收费啦，解决这个问题啦。破釜沉舟啊，解决啦！我针对这个来咧，副市长，你发表你的意见者啦。你是交通专家啦、欸。我跟你讲，袂当无限制的补助啦，你补助你无了事啊，要补当时啊。好，来副市长回答者来。张议员提出了这个优待这个的条件的条件说的这种方案了、哦、啊、是一个很创新的一个很在社会上公平正义的一个原则了哈，但是。我不希望是就是跟张议员研究是不要一定说现在要9月1号开始实施，让我们来考虑各种的方案，包括刚刚王局长讲的捷运系统通车以后再考虑，或是某你那108年跟109年了、啊，我来讲哦，还是要足够的。这个之前是不是有条件式的什么的族群优待什么族群，我们怎么样的收费？除了市政府，对，我刚才就是这样讲啊，分阶段来实施嘛，研究不要一次全部取消嘛。我们也要跟业者来研究，大家取得跟市民大家研究，然后来取得一个平衡点。你是用分阶段来实施嘛，对吧？但无一点讲是对高的前一开始啦，分阶段来实施就是啦，你的意思是安尼嘛？我们想出一个周全的办法，这个对市民，对业者，基本上我的方向跟原则，你不否认了哈，不否定了。这个很好的概念。来，副市长，你请坐哈。好，最后因为时间的关系了哈，我要给咱的这个王局长再请教一个简单的问题哈。咱这个 iBike 哈，你将来提出叫自行车369计划了哈。369计划，你讲要300站啦，600公里高清台啦哈。啊，即马我请教咱的局长，到底你的369计划，咱即马是几站？现住是几站？即马现住是几站？报告议员啊，我们大概现在100站大概都拢起好了哈。啊，可是因为有一挂爱上电的问题哈，台电送电的问题。啊，进行运作几站？进行运作87。啊，你的300站要当时要当达到这个目标？今年我年底做到200。做到200，啊，明年年底搁做100，总共300，做到明年底了哈。哎，对。我是安尼啦吼，当然有 iBike 吼，老实讲，这赶得上潮流以外，绝对对台中市的很多，尤其对学童来讲，这是一个真方便的代志啦吼。但是经济吼，分析的一个，我跟你们聊一些数字哈。你们这个平均周转率啊，没有随着就虽然你站越来越多，但是你的平均周转率越来越低了哈。你的平均周转率从去年的6.7啊，降到今年的4.67次了，甚至有几个站呢、啊，那很离谱啊！太平区的祥顺运动公园啊，你的周转率一天只有1.04次啦。好、哦，伫你70几站的时候，我给你算哈。行去年啦，啊，行运作差不多1-2个月年啦。是啦，你我讲哦，我是安尼想啦，吼、哦，好、哦，让专业的来啦，让专业的来啦。你要设这个站，哦，到底有没设？无要设的时阵哦，我拜托你用专业来甲考虑啦吼。有一个民意代表的建议哦，你是免甲迄啦，让专业的来啦。哦，你这个1.0多次有点太离谱了吧？哦，你不能一味的求多，然后给他的周转率大幅的下降。我想这个非常非常不好，让专业的来，不要让民意代表大量的介入啊、哦，
针对我这个建议，你看啊，好啊，唔好？多谢多谢议员吼、欸欸。但是人好的建议你也共采用哦。但是无好的建议，一点多次，那你就不要给他弄嘛。阮宣传无够，即阵阮阁加宣传一下啦。加加宣传哦。啊，你讲明年会当达到这个目标啦，哈、哦。对。好啦，哦，啊，以上啦，哈、哦。谢谢。啊，多谢咱的副市长跟所有咱的所有主管，好、哦，谢谢大家，谢谢。哎。